大家要考研的话，一定要关注以下几个时间点。第一，每年的9月24号上午9点，这个时间点是什么呢？是我们考研预报名的时间。考研一定要预报名，而且一定要在9月24号上午9点预报名。因为如果你那个点不预报名的话，很有可能你在考试的时候就要被迫离开自己的学校，甚至离开自己的城市，甚至离开自己的省份去外省去考。因为我们在报名的时候要填一个信息，叫做报考点。你选择报考点就是选择你考试的地方，所以大家一定要预报名。第二，每年的10月份，大家一定要知道这是一个正式报名的时间。当然如果你预报名过来的话呢，正式报名你就可以不报咯。第三，每年的11月份，各个省份都会有一个环节叫做现场确认，但是有条件的省份呢，它的现场确认是网上进行的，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关注一下自己那个省现场确认到底是网上进行还是线下进行。第四，打印准考证。准考证打印时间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是在每年的12月中旬开始。打印准考证的网站是我们报名的那个网站，叫做研招网。准考证这个玩意儿多打印几张，你要只打印一张的话，万一丢了再打，这不是麻烦吗？后面那就是考试的时间了。每年的考研时间呢，都是在每年的12月底，大概就是最后一个星期的周末，周六周日考2天。周六上午8点半到11点半考第一科政治，下午2点到5点考第二科英语。第二天上午8点半到11点半，有的同学考数学，有的同学考专业课，下午2点到5点最后一科专业课。当然还有部分同学会考第3天，就是那些学艺术的同学要考手绘的，你还有第3天的考试，千万别忘了哦。紧接着来到了我们2月初查分的时候了。2月初的时候，大家就可以在网上查到自己的成绩了。查成绩的时候，那可真是几家欢喜几家愁，希望你是欢喜的那一个。紧接着2月底的时候，34所自主化学院校将公布自己的分数线。如果你考的学校是34所自主化学院校的话呢，2月底你就知道自己能不能复试了。到了后面呢，国家线的时候是在每年3月中旬的时候出的啊。如果正常的话是在3月中旬出，所以说如果说你考的是非34所自主化学院校，或者是你初试成绩考的不是很好，希望通过调剂去上研究生的话，那么这个国家线你就一定要关注。从3月份开始呢，陆陆续续各个学校就已经开始要复试了。一般情况下是越好的学校复试的越早一些，那么没有那么好的学校的话，复试的相对稍微晚一些。复试一般会持续到每年的5月1号之前，到5.1的时候，你今年的考研是否能考上，一切都已经尘埃落定，那么你就在家等着收通知书，或者再准备再来一年吧。